Hello，大家好，我是杨玉腾玉。听说明朝的小朋友准备了好多好多的问题，好，来吧。已经准备了一百题。一百题？那我先回家好了。<laughs> 没有了，三十三题。OK，OK、okay, okay.。 直接睡觉。度假、哦，我今年还没有去海边，所以有海边的地方嘛，例如<对>花莲之类的。<laughs> 睡觉。<laughs> 疫情期间应该平均有九个小时、十个小时。我很爱睡觉。快两天。一一,一,一天一一天一天多。 有醒来了，嗯、但是就是一直睡觉。哭的电影我最近比较少。电影、哦、成语哦，哦没有我我哈哈我最近没有学中文。<laughs> 成语很难学，哦、之前听到成语都直接放弃。哦、很难记诶，成语“乌云密布”就是之前剧里面的一个台词，叫“乌云乌密布”哦。蜜蜜蜜 然后我也忘记了是什么意思。<laughs> 开心哦，可以工作。肉，牛肉，因为我不吃菜。烤牛排啊，烤猪排、鸡排，对。咖啡，黑咖啡。晴天。海。那你通上去海边个干嘛？看海。 发呆嗯棒球吧，棒球比较熟悉。部会我,、欸、我都我都会平均练。那你有希望练出哪里的肌肉？胸吧，就是有相机穿衣服比较好看。随 <laughs> 便翻就是听不认识的歌，趁这个时间去认识一下新的。 眼睛，猫、嗯、吧，啊、大家都说我比较像猫，好难哦，懒惰、闷骚、T T。 嗯，我对不起对不起，害羞算了算了算了，很爽。然后体贴也算。啊，体也算吧。该可以做的就做。例哎，不要挖这根了。感觉了。吧，这样这样，这样 人吧，我来在台湾就一直觉得就是很热情的，很亲切。去享受在家里的感觉因为我也快两年没有回去。对我的没有什么特别。例如又又强，又高。Chan, 爸妈都是叫育的。就直接叫我如何名字 u s game、oh, <对> 米亚比，所以你很喜欢他的歌？对，嗯、我喜欢他的吉他。你好。<laughs> 我是杨钰莹。你们不会说我很喜欢你的？不会啊，我我还很很很很不好意思，很很、okay, 腼腆。米亚比啊，在大学二年级的时候，真的。 很想要跟他一样的头发，然后就留长，然后剪成跟他一样的样子，红发辫子头这样。啊是不是那时候。动作戏，武打，之前有一阵子有去上课过，就对打，还有钓杆嗯，吊威亚，为了动作戏做准备，嗯。 也可以这么说，對嗯、我想要在内场上班，因为煮菜是一个我的兴趣。你想做什么样的料理？意大利面。嗯、咖啡，如果在工作的话，我都会一直喝，一直喝到晚上。啊那個、晚上几点？啊，不是晚上就不喝，大概是到六点就应该不会喝了。 正义、哦，就是相信你自己，勇敢吧。好难想象继、哦、续在做这个工作就好吧，不要求其他东西。对你的野心很小，就不了。没有，我的野心是不会拿出来讲的。<好>拍拍拍拍戏吧，拍<戲>嗯。 好像还好哎、欸，嗯，我好像好像我自己是不太会，就很尴尬。是我我生日啊，我生日是一月三号，然后一月三号是在台湾，在日本都是比较尴尬的时间点。日本是刚过新年，然后大家都回家乡，然后在台湾就是跨完年，大概都是四号五号都要开学，四号要开学开始上班，大家都会忘记我的生日。你知道我从小到大就是这样。 所以我就想说，算了吧，我的生日就 <laughs> 真算了，我、哦、又过一岁了，就这样子。我、嗯、好像没有呢。因以你的粉丝都是送小礼物、小卡。呃，因为这些惊喜当然是有了，这这个先不算好吧？因为这是肯定有的。我的在我的生活中好像比较少出现些惊喜东西。 谢谢我的粉丝们到现在的支持，也上了一批，大家都有听到了吗？然后我之后也会很多的作品给大家分享，所以大家期待一下，谢谢。诶，日本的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ゆうです。诶，EP がもしも発売いや発売されたのかな？诶，皆さん聞いていただけましたか？嗯。 えー、まあ僕の中ですごい、うん、人生のターニングポイントでもありますしすごい心に残るような曲ができたのかなと自分では思っています、えー、これからも応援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 想要更了解我的话，请锁定《明朝命》。拜拜。